可以可以可以。好了，把这个脚底焊起来。
边这个哎，我们哪边没？国外，来高兴了。你是哪里的？这个表哥讲哪里来的？他来这边台湾的，他们家的，他有来。看一下，这里弄好了，中间加了一块铁板，这个中间还是空的，这边只焊了两头，中间是空的。现在到这个上面来焊这个活页。这样一根焊条头子呢，把这个栓住。这个栓一个。我分得到嘛？分不到，你那边一挖，那边一挖，那边一挖。打开来。OK，搞定。